耶、yeah, ！欢迎收看《玩具都是我的小孩》。今天我要介绍这两盒《玩具总动员》的胡迪跟巴斯光年，应该有些朋友都有点眼熟。起因是这样的，因为我前一阵子有介绍了那个巴斯跟胡迪的那个 Bandai 组装模型嘛，然后我有同时把那个我之前请出，就是那个买的这个海洋堂的《玩具总动员》胡迪巴斯光年请出来当嘉宾，然后后来就有一些人有一直有问我说：“哎，那两个是怎么样啊？然后大概它是可动性什么的。”然后其实这两个一直出现在 IG 上非常的多，而且重点是他们两个创造了什么奇迹，就是因为太多人喜欢买他们，所以就一直再版再版再版，到现在你还看到再版。当然最近又是玩具总动员的那个电影出来，所以他们又再次被再版了，已经数不清几次了。好，所以那我今天就简单来把他们两个重新再介绍，因为我之前买也没有开过影片嘛，今天我就以最快的速度来介绍一下。好，首先这一盒就是胡迪呢，你看他的那个外盒是这样子，好，然后侧面是这样子，然后背后就是有讲解一些它的细部跟可动性。好，然后另外一盒呢就是巴斯光年它在里面，然后盒子是这边，然后背后也是一样是做一些基本的介绍。好，那我是希望今天的影片不要拍太长，那我们赶快来看里面吧。我们马上来看一下胡迪这一盒。那我先看一下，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盒子里面有这个，他们都很喜欢印这个场景，就是你可以拿来拍照用。好，那首先我先把胡迪叫下来。那胡迪呢，我最简单的就是先来帮他量，再次量一下身高哦。他大概有15公分左右。好，然后呢，我再来跟那个，就是我前一阵子组合的模型再比一次，身高差不多是这样子。好，那不过呢，我觉得这就是海洋堂的那个胡迪，当然是比较精致一点嘛，就是任何一个配备，你看包含腰部，然后当然你也不用自己组合。好，任何一个细部都是很精致，然后他的那个皮肤的脸也是有一点有那种晕红的感觉。好，那他的可动性就是有这种球形关节啊，所以就是可以摆出任何的姿势，所以你常常在 IG 上看到大家就会摆这个胡迪拿出去拍照，然后摆更多的姿势，然后他脚下是 Andy。好，然后它一个特点，它的一个帽子在这边，帽子是也是有点软软的性质啊，然后戴下去还算蛮牢固的。好，这个就是胡迪。那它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它可以变换不同的脸跟眼睛的转动。首先你先把它掰开来，这个脸就是这样子，眼球呢在里面。其实它这边也附了一个这个工具，它可以就是有一个洞，然后你就是可以搬出这边移动眼球，但是我觉得其实你用手就可以了啦，你看手就可以稍微的转动了，有没有？哦，也好好笑、哦。对，然后他这个是他的脸。那除了这个脸之外，还有附赠这个第二个脸。这个其实第二个脸才在 IG 上才是最常看到，就是邪笑的脸，大家都很喜欢这个淫笑的胡迪。不过我不知道怎么，可能卡通看久，我还是喜欢原来这个脸。OK， 那除了这样之外呢？他这次还有附了，就是有这个工具，这是一个像手电筒，是手电筒嘛，哈。好，还是麦克风啊，是手电筒。好，然后还有这一个在卡通里面出现的，就是这个望远镜。好，所以呢，他这次有附了很多的手给你们看一下，就是手就是有指向的手，还有张开的手，还有握拳的手，然后另外一个手就是他就是有一个这一个，他就是说可以让你拿这个望远镜，就是可以固定住，然后到时候他就可以直接拿起望远镜，然后再看东西。那这一组除了这样之外，他可能就是因为这个望远镜的关系，他有多了一个手，他是给巴斯用的，所以因为同样也是有这个一个卡槽。好，那这一盒大概就是胡迪，还有他有一个胡迪专属的这个 logo。好，那我们接下来赶快看巴斯，紧接着我们来介绍巴斯光年吧。我先把巴斯光年请下来哦。好，巴斯光年他有他的立牌掉下来了，就是 Buzz Lightyear。 好，那我们首先一样，哎呦，全部掉出来了，没关系。首先我们先一样帮那个巴斯量一下身高，这一些的身高就大概是12公分左右。好，那同样我也是跟之前的那个模型来比较一下大小咯，就差很多了。好，然后我觉得这些巴斯就是巴斯啊，呵呵，他的就是里面都装那个
涂装都很精致啊，而且它的盖子是可以打开的，打开关起来。好，然后呢，它的可动性也是非常的不错，而且它的手还可以这样子拉到这么外面来，好，然后腰部的可动性都是非常棒。巴斯可能在 IG 上出现的没有那个胡迪这么频繁了，但是我觉得他还是蛮帅。那唯一这一组，我觉得稍微可惜的地方就是他的翅膀的部分，他的翅膀就是靠组装的，不是像我可以这样收起来或者是收下去。就是你如果不要飞行模式，你就是要把它拆下来。拆下来之后呢，另外它就有附了这个配件，就是你再把它装上去，就是看起来好像是翅膀是收起来的，其实你只是换了另外一个配件而已。好。所以这台巴士是这样，然后巴士它这一盒附赠的，刚刚那个胡迪是附赠的那个望远镜嘛，巴士就附赠了这一个，就是这个大家有没有印象啊？就是当初第一集开始那个胡迪他们要去看主人是那个买了什么新礼物啊，就会派这些塑胶大兵出去。好，这就是有三个不同姿势的塑胶大兵，我觉得也蛮可爱的。当他们的场景拍摄也蛮适合的。好，所以我今天就非常的简单的快速介绍一下这一个已经买了一阵子，而且竟然不断的在再版，真是玩具的奇迹，就是那个海洋堂的胡迪跟巴斯光年。然后啊，对，巴斯的脸我刚刚没有讲，巴斯的脸也是可以变的哦，然后它可以调整眼球一样的，就是这两个表情。这两个表情就是，其实我是觉得差不多啦，就是也是一个比较狰狞一点，然后一个比较正常，然后它后面也是一样，就是这样子的，就是你可以直接用手就拨动就可以转动了。好，这两个就是如果你喜欢玩具总动员，你喜欢精致一点的，然后又不用太麻烦自己组装模型的，其实可以考虑这个海洋堂的这两只。然后呢，除了这两只之外，还有那个女牛仔翠丝也有哦，所以大家如果喜欢的话，都可以帮我们到家。这是我简单的介绍，希望那个之前有问我的那个网友们，我有答复到你们的问题。好，那就先这样子喽，下次见，拜拜。